各位网友，大家好！玩书走天涯，走进历史，走出现实。就在今年7月份呢，中国政府呢推出了史上最强的生育政策啊。这个在今年出生的孩子，未来3年每年可以领到人民币10800元啊。之前生的孩子也可以领。为什么中国政府采用这么一个有史以来最强的刺激生育的政策呢？这就让我们问一个问题：现在中国人口到底还有多少人，对吧？大家很自然吧？因为为什么当时中国人口刚过10亿人的时候，采用计划生育，是吧？10亿嘛，对吧？2位数了，全世界人口排第一。那么现在照理说14亿人也很多啊，应该继续计划生育，为什么搞了这个刺激生育呢？我们就要问一下，到底中国人现在还有多少人？那么不了解不知道一了解玩书吓一跳。通过了好几条线索来交叉比对，今天我们就要跟大家来推一推中国现在到底有多少人。那么官方的说法呢是14个亿，这个数字呢你在新闻里、在书本上、在各种统计公报里都随处可见，已经变成了一个固定的印象。可是问题来了，当我们把这个数字放在现实中比方说消费、用电、出生这个死亡，甚至黑客泄露这个数据库里去比对比照时，你会发现很多地方对不上。那么今天呢，玩书呢，我们就不去跟着官方的口径，而是从5条线索来重新算一算出生率、居民的用电量、食盐的消费量、合月的电话用户数、疫情的死亡率还有这个我们佐证一下这个上海的数据库泄露事件以及人口政策的时间点，把这些所有线索串在一起，看看能不能推算出一个更加接近真实的中国的人口规模第一条线索，出生率的异常。我们首先从直观的出生率来说起，也就是说2024年中国官方的统计新生儿大约是954万，这个数据我们认为它是真的。那么如果总人口是14个亿的话，那么出生率只有6.77%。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每1000个人里面只有6到7个新生儿，这个比例放到全世界都是垫底的。我们可以做一个对比，东南亚的平均出生率是15%，全球平均是17%。东亚和太平洋出生率平均出生率是9.3%，这是基于 FRED 的数据源，也就是世界银行的原始统计。那么 FRED 提供的是针对东亚和太平洋地区发展中国家的出生率数据，它也是基于多个国家的一个加权平均。那么最新的数据显示，2023年约为9.327%。那么这个数据呢，比日本、韩国、台湾等高收入地区呢会略高，但仍属于该区域的整体平均水平。比方说，日本的2024年的出生育率是6.9%，韩国是2024年是6.7%，也就是说韩国最低，日本相比中国也略低或者差不多，中国肯定不是最低的，最低就不合适，对吧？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的人口基数是比日韩要大得多，那本来应该是因为城乡结合和生育文化的差异那么出生率会高一点，但结果却和日韩的水平在一个数量级，这就说明中国的出生率要么是大幅下滑，要么是和它人口不匹配。玩书认为和人口不匹配这个说法才能站得住脚。好，我们用简单的算术用这个平均值来反推一下，就是新生儿950万、954万对应的我们这个东亚的平均出生率。那么总人口呢，应该在10亿左右。如果用东亚的15%来推的话，那么总人口呢只有6亿多了。如果按照全球的平均17%来推的话呢，总人口甚至只有5亿了，对吧？所以按照东亚的平均数来说，中国人口也就是10亿这样一规模，对吧？人口规模的合理区间
按照这个刚才说的出生率来倒推的话啊，就简单除嘛，是吧？把这个生育率除以它这个出生率、出生人口一除就得到了数据，对吧？第二条线索就居民用电量，中国是世界上用电最多的国家，毫无疑问。2023年的总用电量高达8.9万亿千瓦时，但其中70%以上是工业用电，那么重工业消耗巨大，中国制造这个可以理解啊，所以不能用总用电量来算人口，怎么办呢？我们要算居民的用电。那么根据国家能源局的数据，居民用电量大约占总量的15%到20%，也就是1到1.5万千瓦时，这是中国的总的这个居民的用电量。拿这个数做全球对比，我们看一下发达国家，美国的居民人均用电是4000到5000千瓦时，欧洲呢2500左右，全球平均在1300个千瓦时。由于中国的城市化和生活水平那么合理的居民用电应该在1500到2500之间。那么我们来算，如果全国居民用电是1.5万千瓦时的话，人均2000千瓦时，那么总人口大约是7.5亿。如果人均是1500千瓦时，总人口大约就是10亿。也就是说，从居民用电这个角度看，中国人口大概率在7.5亿到10亿之间，也不是14亿。好，下面王叔来分析第三条线索，食盐的消费。大家知道，食盐是一个特别朴素的指标有个日本学者也专门算过跟王叔一样算过，但他的刚性需求是非常强，但造不了假。中国人人均每天吃盐10克盐，近100年来都是如此，生活习惯一般改不了。一年呢就是3.65公斤。若真有14亿人口，全国一年的食盐消费应该接近5000万吨。可事实上，根据中国盐业协会的数据全国年消费只有3000万吨左右，这一差距非常大。我们就反推一下，用3000万吨除以3.65公斤，人群人口规模大约只有8到9亿人。也就是说，从食盐消费的角度看，中国人口更可能在8到9亿，而不是14亿。幸亏有了 AI 帮我们得到很多这种数据让我们从网上找来不费功夫。但王叔也验证了一下第四条线索，我们看看活跃的电话用户数。很多人会说手机用户数不是最直观吗？但问题是中国的移动连接数里面的水分很大，18亿这个数字呢，包含了这个废弃号码呀、多卡用户甚至是物联网卡。所以我们必须排除掉虚高的部分，只看真正的活跃用户，对吗？那么根据 GSMA 和工信部的数据，中国的活跃的移动用户大约是在11到12亿，这个数字呢比较靠谱。然后我们和东亚的平均普及率对比，也看平均数日本、韩国人均都是1人1部半手机，所以我们推算中国呢120%到130%的水平，我觉得合适这是总人口算所以我们如果拿11到12亿的活跃用户数除以人均1.2个号码，就能反推出人口规模大约是9到10个亿之间，对吧？这说明用户电话数这一条线索也指向了9到10个亿。下面我们来看看第5条线索，就是疫情的死亡率来反推。中国的官方说中国的疫情死亡人数呢只有几万人如果几万人算的话，那中国人数那就很低了但多个独立研究指出了，仅在2022年12月到2023年2月的疫情高峰就是放开的高峰，就可能造成了130万到190万的超额死亡。那我们取个中间值160万做参考我们看一下全球的平均感染致死率，大约是 0.2 到 0.3 之间，也就是说每感染1000个人里面，差不多有2到3个人会死亡。
那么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全球的平均感染致死率啊，它这个英文叫 IFR 啊，这个在这个世界这个卫生组织可以查到啊，它的估值区间啊，就是均值在0.25%，也就是0.2到0.3之间。那么部分发达国家呢，在1%左右，1%左右啊。那么我这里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发达国家为什么高一点？发达国家一般是这个人口老龄化，这是一个老年人可能死的多一点。再一个，他们统计数字啊比较完备，不像有些发展中国家统计的不那么完备。所以我们看全球的数字呢，0.2%到0.3%，那么平均是0.25%，发达国家更高一点，对吧？如果中国套用发达国家的话，那人口更少了，是不是啊？所以这个数字呢，我们就取0.25，这样算好算一点啊，大家明白这个含义啊？好，我们用这个死亡率来反推一下啊。那么，假如这个160万是中国的疫情的死亡的主要部分，那么总人口大约在5.3亿到8亿之间，就是分别用0.2%和0.3亿除5.3到8个亿。即使死亡人数更高，达到了200万，我们用分母0.25亿除，也就是8个亿。好，上面讲了5个线索啊，那么下面讲来佐证。大家知道上海的这个公安局的数据库啊，曾经被黑客泄露过这个事件也特别有意思，就是有黑客专门侵入了上海公安局的数据库，结果泄露出来的公民数据规模只有10亿条。这个数据后来得到这个网友的验证啊，都有这个身份证号码都有，所以他这个上海数据库并不是指上海的，只是指全国的公安局的一个数据库。当然，这个事件呢不能作为正式的人口普查结果，但它至少说明一件事：那么中国实际人口数据库的规模大致就在10亿条左右，这和我们前面通过出生率用电量、食盐消费这些方法推出来的结果高度的吻合。我们说所以说上海数据库这个泄露只是来佐证。下面谈第7条，就是人口政策的时间点包括这次的我们看一下历年来的政策变化。人口政策往往是一个国家对人口形势一个真实的一个反应国家掌握的数据它是第一手的，对吧？他们有的数据不公布，但是我们只能推了1980年中国人口是超过10个亿，于是政府推出了计划生育，严格控制生育超过10个亿，超过2位数了要控制，这是可以大家理解，可以是人之常情。到了2015年政府放开2孩政策，这说明人口增速已经停止，很可能低于了11个亿。到了2021年进一步放开了3孩的政策，这种急切的调整说明人口可能已经突破跌破了11亿甚至跌破10亿，这才说得通嘛，对不对？尤其现在急不可耐的推出了这个3.01万这个钱的激励政策，是吧？所以这条时间线和我们前面推出的中国的人口的10到12亿之间的这个区间高度吻合确切的说是10到11亿所以我们现在有了7条独立的线索，从出生率到居民用电，到食盐消费，到电话活跃用户数，到疫情的死亡率倒推，到数据库的泄露，以及人口政策的变化，它们来自不同的角度，但最终得出的结论却是高度一致的。从出生率推算出中国人口目前是6到10个亿，从居民用电量推算目前是人口是 7.5 到10个亿，从食盐消费量推算出8到9个亿，从活跃电话用户数推算出9到10个亿，从疫情死亡率推算是5到8个亿，从上海数据库的泄露推规模10个亿，以及人口政策时间点也暗含人口在10到14、11亿之间波动。那么所有这些数字串起来交叉印证，最终指出的结论是中国的真实人口规模更可能在9到10个亿之间，而不是官方宣称的14个亿。那么这个数字意味着什么呢？我们普通人掌握它有什么用处呢？我们来分析一下。
就今天我们看到的不是一个单一的证据，而是7条线索互相支撑，无论是出生率啊、用电量啊、食盐消费量和电话用户，甚至疫情死亡率和黑客泄露的数据库，所有的路径全在告诉我们，真实的人口中国啊只有10个亿左右。那对我们有什么好处？掌握这一条，就知道中国已经步入一个老龄化社会，对吧？它关乎到整个的经济规模、社会的负担、养老体系以及国际地位的根本问题。如果人口真的只有10个亿，那么中国的劳动力、消费市场和战略地位都和过去的认知大不一样，对吧？比方说，玩说在中国去养老的话，那你的未来的出钱要出多点了，因为听说人少了嘛，对不对？所以，当真正的人口只有10个亿的时候，不管是我们消费还是投资，中国的未来的格局就会因此发生更大的、重大的变化。你到中国去投资，对吧？它是个老龄化社会，高度老龄化社会，你的投资很可能就容易失败，对吧？所以呢，这是玩叔跟大家今天分享的内容。如果以上说的不对地方，大家可以欢迎大家和玩叔互动，打在屏幕下方。好的，谢谢大家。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